姐姐，赶紧备回早上吃火锅吃早。好，叫我吃它嘞。走。走呀走。炊烟袅袅，老人迟暮，十里梅香。秋日河边的芦苇荡漾，小城人群门下节奏，听书茶楼，下个巷口，爱人早晨几经所有，才能来一份寻常温柔。只是寻常岁月时，书写风花雪月时，爱你的每个秋日都像春花回时。只是寻常岁月时，是写余生的样子，太温柔容易偏执，爱人却爱一丝。这下雨天就适合吃火锅，美得很。下雨天本来就适合吃火锅呀，越吃越暖和，越吃越开心。妈那还吃开心啊？那么开心吗？开心。麻麻辣辣，这丸子美得很，香不上你看，这个好吃。诶。这把人吃没了，少吃点，少吃点啊！这弄的是我的份，吃完明天再吃。没有多吃，吃饱了就行。这是锅咱家都吃了，这么久的锅。